太慌乱，嘴巴跟不上脑袋了。请问墨菲定律的由来是什么？啊 ，A， 因为外交，我觉得因为那比较是人跟人之间哦，有点难说。火箭有一种绝对，你知道吗？我就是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不知道。今天我看到他不一样的样子，好好玩哦。今晚九点，东森综合台全民新攻略。